天呐！谢谢建华。没有苹果。这10块钱花的真值！我的妈！我的妈！我的妈呀！不要门票。来个自拍。把脑搓了，热死我了。这个地方还可以搭帐篷。哇！前面真有更高的，把它捡回来吧，累死我了。哎天！哎呀！确实早饭没吃饱。哇塞，你看这山长得多么俊俏呀！还能往上爬。新年快乐，星宇！大家新年快乐，2018快乐！对，长江第一湾。啊！
看到了吗？这个地方就是制高点。丽江就是顺着这条江上的公路，然后一直那样走，一直走，一直走，然后就到了丽江了。因为今天就要走了，回丽江。要是能来个航拍就更美了。长江第一湾，我喝口水。这就是长江第一湾。我一会儿拍一个那个全景图，然后发到群里边去。喝点补气补血的水。哇，那边就是玉龙雪山，那个位置，这个白的玉龙雪山，玉龙雪山上面有雪。喝点补气补水的。对啊，超广给个封面呀。山上长橘子了。哎呀，别掉了。乌龙雪山呀，梅里雪山，乌龙雪山，这么多雪山。要能来架飞机，直升飞机最好了，给你们航拍一个，航拍更美。长江第一湾，那这里是一个长江第一码头，下边长江第一码头。还是露出点水比较好看。无人机，好，老宋咋那有钱呢？真的是非常的养眼。然而它里边还有很多鱼。流水了。你们看啊，这个位置，那江旁边都是公路。站起来给你们看看。那是船，这是一个船，这不是山吗？这边都是山，这山脚下沿着这路就是这样走的，这车就是这样走的。
拍个照。对了，我用手机来个，妈呀，那是吓我一跳！你们猜这是啥？这黑点是啥？对，有山有水。